侯耀华直播已经几次谈到郭德纲了。侯耀华的意思很明确，开除郭德纲我无此权限。所以说你们老吵着说我要开除郭德纲，这纯属是胡说八道。即便我想开除，我开除得了吗？我是马家门的人，我的师傅是马三立马老，我父亲是侯宝林，但是我不是我父亲的徒弟。相声包括其他曲艺不可以父子成为师徒，因此说侯家门的事儿我说了也不算，意思是我想开我也开不了。而且侯耀华透露说，你们老说郭德纲和姜昆如何怎样，其实人家私底下好着呢，有股份。那时候姜昆担任曲协主席，每次上面来检查，姜昆都派人通知郭德纲，甚至自己亲自派人去后台监督，意思就是别让老郭出事儿，暗中保着郭德纲呢。因此说他俩玩的其实是双簧。我不管侯耀华说的是真的假的，不管真假，其实这话姜昆爱听，郭德纲肯定也爱听，等于是他把这俩人呢都给维护了。这也为郭德纲和姜昆和解其实是搭了桥，说不定哪天姜昆就出现在德云社的后台，也未可知也。实际上侯耀华这叫什么呀？顺情说好话呀。俗话说人老奸马老滑，看来侯耀华总算是活明白了。而和那个海河艺术家比，那现在已经是高下立判了。海河艺术家现在还处于孩提时代呢，还四六不懂呢，还什么我骂你100天，这不纯小孩脾气吗？我知道有人会说你这是一厢情愿，人家郭德纲稀的搭理那侯耀华吗？其实是这样，你觉得郭德纲是想多一个朋友还是多一个仇人？何况侯耀华不是别人，那可是他的亲12大爷，按过去师傅的亲哥哥，那得对他和师傅一样。可能郭德纲呢嘴上不说，但是心里肯定是乐开花了。他当然不愿意和姜昆侯耀华结仇了。郭德纲干的是振兴和发展中国传统曲艺的事儿，他可不想半路上杀出一个程咬金，哇一顿乱砍，打得屁滚尿流的，难道不是吗？甚至包括曹云金和何云伟，你当郭德纲不希望他们之间和解吗？即便不再是师徒，那也不成为仇人好吧？其实郭德纲费了那么大的心血教出来的徒弟，你当他不心疼那也是不可能的。所以说您看了吗？侯耀华现在老了，快80了，他知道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，他也知道哪头凉哪头热，他分得清轻重。而你再看那个海河艺术家你看他近乎于裸奔嗖嗖嗖嗖，而且裸奔的速度还特别快。当那个别人提醒他，还你裸奔呢，他说你才裸奔呢，你们全家都裸奔呢，油盐不进。其实他妈这也是命犯天条必遭天谴。 OK 就到这儿，我是肥猪满江老李，咱下期再见。